今天到这里来拿点东西，然后找这个老板哥们儿呢，在这个上面看到了。你现在下这么大雨，你趴上面干啥嘞？啊？你趴上面干啥？我难过啊！怎么难过了？啊、你下雨你先下来，你不能在那上面。我刚才在下面找了你半天没找到。感受一下。我过来拿点东西。啊，找东西。啊。要什么东西？你不是你现在趴到屋顶干啥？我这心里郁闷了。怎么郁闷了？客栈要黄了。客栈要黄了？你这不是开的好好的吗？不是没人吗？你这真的是3天不打上房揭瓦，是不是？啊。你昨天我们去虎跳峡还玩的开心呢。今天回来就郁闷了。下来，这太危险了，这太滑了。这上面都有青苔的，这里。快点，好省事儿啊！这都黄黄的，青苔绿绿的。下来。还好，没事。多高点能把事情想明白。想明白啊！你这不是坐在上面想事情吧？你这个很高的，你别管我了，你别管我了，你下去吧。哎，下来，快点！我在这凉快点。下来，我带你去溜达溜达。你昨天不是还说什么找小美女、小妹子、什么小美女啥的啊？现在带你去溜达一圈，带你去找美女。接着去找是吧？啊，对。今天能找到不？原来你是没有找到美女不开心的是吧？啊。那你什么客栈黄了啥的？对啊，客栈也黄了。你没找到客栈也黄。你这搞得好像倾家荡产一样的。啊。先下来，我们有话好好说，好吧？哎。这年轻巴青的，你这爬到这个上面去了，快点下来。啊。平时你还是我心目中的偶像呢，怎么今天干这种蠢事儿？下来，快点！再不下来，我要强制性的啊！谢谢。慢一点啊！哎。不过坐在这个上面，你打个台子在上面喝茶还是可以的，看看雪山。应该搞个桌子。小心啊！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哪有？你看你这身上都打湿了，搞得我上来找你，搞得我也打湿了，这啥情况？你今天郁闷了。郁闷啊！你这搞得好像要跳远跳高一样的，你啊？哎，一头苦水是吧？是吧？你这边你看，你住的还有很多帅哥美女还在里面睡觉呢。还有人一大早的，你这个真的是。这金银花疗愈花香啊，待会儿喝点这个金银花茶也行。好，走，带这个来客栈的老板帅哥啊，然后今天你当我的这个司机啊，没问题，带你去这个，这个带你去饱眼福啊。然后先去这个搞点这个什么呀？搞点这个油吧，好吧？啊，晚上搞狠货，你这个把心情好好的改变一下。今天是咋回事啊？今天突然郁闷了。郁闷啥呀？店黄了嘛？怎么黄了？还叫你管啊？啊，你管得真宽啊！你管到太平洋去了。你这么凶干嘛？啊？这么凶干嘛？你这管太宽了。你是闲的蛋筒是吧？我闲的蛋筒，你闲的蛋筒。你都管比我爸管得还宽。8号宣布。那小心点啊！先闭嘴，先不说这个事儿，好吧？先去这个搞点这个当地狠货，菜籽油，然后古镇里面那些是吧？美女很多啊。对。今天下雨。下雨，雨中漫步嘛，是不是？下雨都把女孩子给吓跑了，今天都把我这吓郁闷了。不会，你就是遮风挡雨的一堵墙，知道吗？先去弄一下这个吧。太响了啊！这搞得心里毛扎扎的。玻璃的问题吗？皮的问题。皮的问题啊？它皮太厚了是吧？
对，皮太厚了。那就去搞一下这样搞的不行。哇，这个这么细啊！也可以。怎么样？可以，嫩的。好像里面有个粗的。这是嫩的。嗯。嫩的。这就带这个帅哥老板啊，然后体验一下斑竹笋搞山珍野货啊，慢点，小心割手啊！割手了都怪你，怪我啊！啊！看你样子现在好像开心多了吧？是不是斑竹笋的味道开心多了？暂时先开心一下。暂时先看，待会儿又个郁闷了是吧？对啊，又给我整郁闷。待会儿好好的给你上一课。对。没给我上明白，我给你上一课。给我上一课。对呀、你要给我上明白了啊！上不明白，我给你上一课。今天顺便也拿点快递啊。这个是中药啊，这重新又搞了双鞋子，因为我那个鞋子又进水。你知道这是多少双鞋子了吗？拖鞋是40多双，30多双呀。这个它是属于棉鞋的，有后脚的嘛，是不是？棉鞋应该也是多少双了呀？10双了。实际上，它质量不咋地，是吧？42、43嘛，我不知道能不能穿。大姐，没在。没在。我拿2个饼。这牛肉饼特好吃，我在这儿吃了好多个了。然后就顺便到白沙来啊，到时候就出发了，就有可能就不往这个方向来了。今天下雨啊？什么？哦，电话。带帅哥的老板，让他尝尝这个什么叫狠货。什么狠货啊？我吃热门的。今天主要责任就是让你开心，让你这个1万个享受，让你享受好了，晚上一觉睡到公鸡觉。可以。怎么样？评价一下。味道特别好，是吧？因为它这个做的味道比较正啊。吃到初恋的感觉。也初恋？对啊。啥意思啊？哪个男人没有个初恋？初的，脆的。吃到初恋的感觉。里面是牛肉，牛肉饼，9块一个，在古镇里面算得上不贵啊。有点贵。那里面一个馒头都8块了。你吃过8块的馒头吗？没有。早知道让你好狠一把。我上次吃过5块的馒头。5块的馒头。那孩子睡着了，睡着的姿势也是不减当年呀。这鞋子10双11双，特帅啊！搞个斜缝。顺便在象山买点菜啊。这个是玉花。玉花。这个是好吃的。这家油关门了。这个玉花，这个12块钱。12块。哇，1斤半，有点豪横了，1斤半。这个好吃的，好吃。这个你一定要用香油炒啊，用香油炒。香油炒了以后蒸一下就好吃了。行，可以。山药太粗了，你们都没有细的山药吗？这个是管道山药，现在那个本地的还在开花。我要细的山药。细的没有，这个没有啊。你就买这种1小节的。那这个买的。这个
7块。7块。12块的7块，你看。19。好。不用煮，用香油炒。用香油炒。炒了以后蒸15分钟。炒了蒸15分钟。15分钟，然后放一。不是以前都是要用水煮一下吗？水煮你那个做就不行了，它就有点麻嘴。煮了还麻嘴？我说的这个是不会麻嘴的。哦，好。它会咬嘴啊。好。天天就这么做，这个是我们的特产。行，特产，丽江特产。丽江的特产。好的，天天吃当地的特色。试你就知道了。行，天天就是狠货。这个啊，先给我来一个，就上面这个吧。这个啊。多少？20块。20块呀？这有2斤啊？没有，12块1斤啊。哦，行，帮我剁一下。哎，好。稳一下身体啊。你这个是生的还是熟的？生的。生的啊。生炸的。啊，11块，现在涨价了。这个叫三针。3针。对。这个讲话会不会录进去哦？会，但是不会录到别人。天天3针一位啊！拿我着美女来录，这个老太婆的录进去太丑了。没有，都是美女。都是从年轻的走到这一步嘛，是吧？人都会有这一天嘛。好了，我们准备要好的。这个要先把这个水捞一下的。对。先把这个煮一下。对呀，把这个挤。过一下水，焯一下水。现在开了啊，然后没事，有这么长，煮了很久了。这边要冷水啊，然后再把它撕一下。焯到水，这个壶还是特意买的，5块钱一个。好的。菜籽油，少一点。花椒。我给你做。你放里面炒一下。对啊。对啊。要不3斤，吃点儿不行啊！我不吃，我饱。这位置都给你还没喝完呢。我喝什么？这个非常的嫩。我不喝酒。我戒酒。戒酒。这手很嫩。自从有了丝啊。这种很好吃。是啊。很嫩呢。干净。还是在上回那个地方搞的吗？哪买的？就是你有。之前来可不是这样哦。还记得自己来的时候？什么？我你来的时候你还记得不？来的时候怎么了？那时候弄点饭。赶快坐下来，不然他要有。前天跟那个沈老师啊，2个人躲在房间里。什么躲房间里？那喝酒的降温低啊！有什么要躲的呢？我以为躲着的，老是关那个门不让我看。啊！搞点饭吃，快点。饭刚吃的饭，我吃完过来，你在煮东西。啊，看看帮你。我吃完了那时候。我先吃一下。动不了，动不了那样。在医院整整待了1年。这个是魔芋。哎，你吃吧，我吃不来，都是你的，吃不来。吃不来吗？味道蛮好的。就是有点咬嘴。那我就还不觉得。有一点。有一点。咬舌头。因为他没有焯水，吃不来。买的时候他说就不用焯水，我说不焯水不行。吃不来你这种，你吃的东西也很特别，就是这2根的，天天3针一味，又是这个的，你这2根你不喜欢吃，吃不来，太腥了。
这个东西如果是夏天，那个水汽很重，我觉得真的很好。你没有享福的命就当老板的命。啊，但是我过来找他，就能吃苦的。他爬到这个楼顶上，把我给吓坏了。哦，